有品，有味，有沉醉。大家好，感谢各位来到沉醉捧场。自古以来啊，酒被认为是百药之长，只要喝的方法得当，不过量，饮酒确实是有益身体健康的，能起到健体强身的功效。现在很多人说喝酒有害，其实啊，不能一棒子打死。事物都有两面性啊，喝酒也是一样。今天我就跟大家来一起看看，适度喝酒的几大好处。第一，它可以预防心血管疾病。适量的饮酒啊，能有效的预防心血管疾病，特别是冠心病、动脉硬化等疾病。科学家发现，经常少量饮酒的人，血液中高密度脂蛋白比不饮酒的人要高。高密度脂蛋白啊，是人体血液中一种具有预防动脉硬化作用的物质。此外啊，适量的饮酒，人血中的胆固醇也较低。二，开胃消食，在进餐的同时啊，饮用少量的白酒，能够增进食欲，促进食物的消化。当然了，过量的饮用会导致肠胃不适。三，消除疲劳和紧张。少量的饮用酒啊，能够通过酒精对大脑和中枢神经的作用，起到消除疲劳、松弛神经的功效。也有玩笑话说啊，酒壮熊人胆，其实啊，就是舒缓紧张的神经而已，它呢可以放松心情。四，去除寒冷。酒含有大量的热量，引入人体内以后啊，被人体吸收。一些冬季比较寒冷的地区啊，当地的人们很喜欢饮酒，喝酒可以抵御寒冷啊。五，舒筋活血。酒啊，它具有舒筋通络、活血化瘀的功效。这一功效呢，早已在我国的民间得以普遍的应用。最普遍的就是药酒啊，什么筋骨挫伤之后啊，用药酒怎么搓一搓、揉一揉，是有力康复的。除了刚才我们以上说的这么多，它还可以防治糖尿病、胆结石等等。但是到底喝多少酒才是适量的，对于这个问题呢，我们不好一概而论。每个人的体质啊是不一样的，没有一个确切的规定。你不得不承认啊，有些人他就是能喝，他代谢比较好。一般来讲啊，饮酒的量每天我们控制在50毫升白酒比较唯宜。说白了，这个酒啊和烟可不一样，吸烟有害健康，不管你少抽还是多抽，对人体都是无益的。而酒却不一样哦，适量的饮酒对人的身体啊，是有很多好处的。